人会心参古马车。哇，爆率真的很高。进阶卧底的白嫖战士，哎呦，这里边怎么还有根金条啊？这么一看，我还没下辐射区，就已经给了4根金条了。下了辐射区才发现，这里的箱子还都没开呢。可惜的是，咱们这会儿没有背包啊，没有背包，有些东西咱们就拿不了了。含泪离开的那些兄弟，也不知道这光子机丢了可不可惜。耶，牛逼了呀！什么情况？他都把什么填走了？竟然这么肥！可见撤离的那兄弟估计能达到1000万了吧？你看看，我随便捡捡，都已经达到了400多万，背包里的东西都装不下了呀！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最后咱们也是含泪撤离，竟然带走了534万。